们去看大风车，他们一定会很开心。车，带我的小孩子们去看大风车，大风车，大风车。盼了你那么久，我梦你那么久，见你一面就能把你刻在心里头。每当夜深的时候，想想你的时候，分分秒秒期待着大风车，我来了。妹妹，你先吃吧，我再去拿一点花生。他怎么有蛋？我没有，我给你换过来。嘿，有人。哎，好了，妹妹，今天这碗才是你的了。谢谢哥哥，不客气。来，当然也给你。吃吧，公平吗？公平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我在这。给你们看一下我的舞台都会滑梯了，它滑完滑梯还会自动飞上来。再来一次，下去吧。我。哎呦我的妈！给他玩一次这个大转盘。好呀！啊！这把我们把它，我们给他尝试一下躺着玩。我就孩子们在我手上你们看他这样子，来开猪马力。哇，太好玩了！有人。你一个，我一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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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一个，我一个。来，开始吧。哥哥，你分错了吧？妹妹怎么只有一个？你别说了，再说等一下连一个都没有了。谢谢哥哥，不客气。让小鸭子坐一下副驾驶吧，这样子去海边的时候，他们就能顺便看风景了。盼了你那么久，我梦你那么久，见你一面就能把你刻在心里头。出发，带孩子们去海边玩。想想你的时候，分分秒秒期待着你给我的温柔。等了你那么久，我想你那么久，不知何时才能把你拥在怀里头。期待着能和你一生长相守，只想一生一世拥有着你的温柔。我爱你，我爱你，话虽简单，真的相爱没那么容易。我爱你，我爱你，我会珍惜和你一起的点点滴滴。有人。盼了你那么久，我梦你那么久，见你一面就能把你刻在心里头。每当夜深的时候，想想你的时候，分分秒秒期待着你给我的温柔。今天我要用这一袋水泡来整蛊一下我哥哥。我都憋死了，你还不赶紧出来！我都憋死了。地毯你给它盖上，再把地毯盖上。
么了？你看他买那么多零食去过他同学生日，我生日的时候都不见他买那么多零食。还有呢，我偷偷告诉你一件事，他们班女同学偷偷告诉我说，她每天都不完成作业，已经有1个月了。以后我一定认真完成作业。哇，这些孩子们真是软。他总是只留下电话号码，从不肯让我送他回家。哥哥怎么都插不进去呀？你拿反了，你要把它反过来插呀。哦，哎，真的可以，哥哥你真聪明。哼，这个山竹一点都不好吃，哥哥给你吃。它山竹不是这样子吃的，你要扒开从里面吃。呸，还是一样不好吃，给你吃。你别笑。今天我和妹妹打算拿这2个瓶子来钓点鱼，然后拿回去到我的鱼缸里养，各舀1勺面粉。好了，现在就可以丢下去了。紫色的耳朵怎么在不见？夜色慢慢摊开，露出星光点。来，我快速手。听着耳机中的音乐，等你下课到书写的从前。把汽水和你都是夏天感。哇，宝宝，你看这个。心都像风来。那来把这个给收了。可是结局将出现。这里怎么都有？把它给哇，宝宝有鱼，看见了，有鱼，有一条。哇！不止一条。哇！一条条。我找那个。宝贝，一条。谁的一辈子？哪钓鱼佬的一辈子啊？哎呀，完了完了。来搜一下这个看有没有。我先走。哦，宝宝有一条。哇！今天收获不错，钓了20多条鱼。不过我改主意了，我要拿回去清蒸红烧。去哪里了？可能是去给你钓小龙虾。你不是说你想吃小龙虾了吗？所以我就特地让我同学妈妈带我去抓了一些来。书包里还有，你看，怎么样？够你吃了吧？我一个，你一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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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一个，我一个。哎，你们这些全部都给你吧，谢谢哥哥，我给你。哎呦我的妈！今天我爸又给我买了好多的彩泥，我要回去做一个冰淇淋。今天我要用这3个颜色来做草莓味冰淇淋，还有榴莲味冰淇淋。草莓味和榴莲味先放着备用。我们拿出适当的棕色，揉成一个圆，给它压平，压扁扁的。拿出其中一份横切、竖切，切成格子的形状，然后卷起来当做脆皮头，把它嘴巴稍微翻一下。按上。最后一个也给它按上。OK， 现在做草莓冰淇淋心，然后把最后一个给它按上，这样我们的2个彩泥冰淇淋就做好了。
奶，我去抓他们两个回来，然后他们两个不肯，就把我推下水了，所以我才抓蛙。是他把我推下水的，他想抓蛙。别牵我用力的紧着，只对着有人。奶，要不是因为他们两个打架，然后把我推下水，我才抓鱼的。都是因为他们两个，你要怪就怪他们。穷少英雄，每天都套路我，今天我也让你尝尝被套路的感觉。又想藏好吃的，幸亏我及时发现，看我不吃光你的烤肠。有人。等下回来就吃个零蛋吧。哥哥吃饭啦，来了。今天有哈密瓜和泡面，今天我就委屈点，我先吃泡面吧。木朗妹妹，你做饭太辛苦了，今天给你吃哈密瓜吧。那好吧，我就勉勉强强接受你的好意。行，那我先去泡面了。好。哇啊，烤肠我来啦！哎呦我的妈！奶哥哥，我吃完了。那妹妹，你吃我这个吧。谢谢哥哥，谢谢。奶哥哥，我都喝完了。那妹妹，你喝我这个吧。谢谢哥哥，不客气。哥哥，我的菜刀吃完了。那妹妹，你吃我这个吧。谢谢哥哥，不客气。当只剩下一块西瓜时，最后一个西瓜给妹妹，谢谢哥哥，不客气。最后一个包子给妹妹，谢谢哥哥，不客气。最后一个蛋挞给妹妹，谢谢哥哥，不客气。最后一个泡芙给妹妹，谢谢哥哥，不客气。最后一个哈密瓜给妹妹。但是我吃不下呀，哥哥。不行，你得都吃完，都是你点的。要是你不吃完的话，押金就要扣掉了。现在赶紧吃吧。今天我爸爸又给我买了好吃的彩泥，我要回去做一个彩虹棒棒糖。现在我要用红、橙、黄、绿、蓝、紫这6种颜色，还有一根签子来做一个彩虹棒棒糖。拿出我们需要的颜色，先揉圆，然后再拿尺子或者别的东西把它揉成长条，揉成这样的长条就好了。然后以此类推，把所有的都揉成长条，全部都揉成这样就好了。然后我们把它们全部都拼接起来，然后我们把它卷起来，揉一下，揉成这样子，然后再旋转。我们给它卷起来，慢慢的，这个千万不能失败，不然我们做的所有都会前功尽弃。插成这样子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现在给它做小蝴蝶结，然后用白色做一个蝴蝶结，超级棒棒糖。这样我们的彩虹棒棒糖就做好了。给你们看一下，我的鱼已经剩一窝仔了。让你们看，可惜只活下来了2条，所以我打算把这2条单独拿出来养。怎么开怎么开，将母鱼捞出来，然后再把这个孵化箱拿出来，然后再给我的罐子倒一些水，然后把它们倒出来。你看到那些小鱼了吗？看到了没？鸡蛋鸭蛋荷包蛋，喂，高高小舅舅，喂，铃铛响尾蛇，喂，啾啾小啾啾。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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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的头发是真发，要是假发早就扯掉啦。叮当叮，糖葫芦，滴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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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现在我们就让我的烤鸭还有我的小鸭子来比一下谁抓鱼抓得快。先舀一网鱼下去给他们抓。我想问问你有什么事？先把鱼倒进去。可是艾米，你说你就是野猪刚你却没有那说小野鱼，那也不是。现在就可以放鸭下去吃鱼了，先放2只可以呀。煎饼、烤鸭，还有2只小鸭，
蛋白1号、蛋白2号。水那么深，我怎么抓鱼啊？他们好像吃不到鱼，水太深了，他们抓不到鱼。先放一块水，这样水就可以了，让他们慢慢吃鱼。刚喂我们吃饱，还让我们抓鱼，你故意的吗？哎，算了，他们不懂抓鱼，放他们出来吧，出来吧，烤鸭，对，你是烤鸭，对，还有你，天哪，太大了！宝宝，我问一下，那个老鼠结粘到屁股上怎么办呢？鼠鞋粘到屁股啊？你粘到了吗？不是，你不要误会，我只是替我同学问一下。要是有办法的，一定要告诉我啊！一定要告诉我。踢不完，根本踢不完。保险，我同学们要去挖螺了，再见。鸡蛋、鸭蛋和包蛋，喂，高高小啾啾，喂，铃铛响尾蛇，喂，啾啾小啾啾，喂，鸡蛋、鸭蛋和包蛋，喂，高高小啾啾，铃铛响尾蛇，啾啾小啾啾。好了，够了，好了，够了，差不多了，好了，够了。哎呀，你干嘛倒那么多啊？你让我怎么喝啊？我给你倒一点回去吧。妹妹都晚了，给我倒点吧。你老人家不要喝那么多甜的，血糖容易高，懂不懂啊？有人。这个冰丝内裤我做大了，送给你。特别好看，特别好穿，穿上去凉凉。哎呦我的妈！哦，新色，太漂亮了！哎呦，难搞，新色啊！谁家的孩子那么有才？我去学校怎么找不到你们？下这么大雨，你都不懂来接我们一下子，搞得我和我妹妹还要去我同学家借雨伞。要不是这几天裤，我们全身上下还没有一个地方是干的。文心啊，你在干啥？我要帮他们洗一下澡，晚上他们要跟我一起睡。晚上跟你们一起睡啊？对呀、会疯狂的照顾。来吧，给小吧啊！我心里跟小花的爱情。当他同学打电话告诉他还没吃早餐时，宝宝去哪里？宝宝去给我同学呀，我同学还找吃饭。哪里来那么多圣女果？我同学妈妈给我的呀，你看，我就打包了一份丸子，还有一个鸡翅给我同学吃。我同学妈妈就给我了那么多的圣女果，怎样？他自己家种的啊？对呀、来，我插一个给你吃，晚上甜不？我不知道，试一下。我感觉应该很甜。嗯，好吃吧？嗯，好甜啊！甜，好吃，好吃。这是我的吃。走吧，回家。好。妹妹，辣条吃多了对身体不好，你先吃我这个秘制鸡翅吧。谢谢哥哥，不客气。好吃吗？好吃，好吃就好。对，妹妹，口渴了吧？给你买的椰子水，喝吧。谢谢哥哥。好喝吗？好喝，好喝就好。来，你看，我又买了那么多的彩泥，我要回去做一个青蛙茶杯。现在我们要用这包彩泥做一个青蛙水杯，做青蛙水杯要用到绿色、黑色、白色，还有淡粉色。OK， 然后做了它相应的颜色，现在我们就都拆出来。最主要用到的就是我们这个绿色了，全部都拆。我们先揉一个圆，然后在它的中间用我们的大拇指按一下，然后稍作修整，把它搞成一个水杯的形状。然后我们再做青蛙水杯的把柄，先揉一个圆，然后再给它揉成长条，不用太长，我们直接给它贴上。这样子它已经基本完成了。我们现在再给搞它的小表情，然后我们再用白、黑还有淡粉来做它的眼睛、嘴巴还有脸蛋。黑我已经拿出来了，
先把他的眼镜给他安上，还有眼珠子，害羞，这个他的小嘴巴。OK， 来，这样我们的青蛙小水杯它就做好了。怎么办？盖不住了。盖不住了吧？给我吃点。妹妹，去开一下门。你记得给我留点啊。你放心吧，有那么多呢。吃吧吃吧。吃完了，不是叫你给我留点吗？哼，小妹妹，其实我都给你挖好了呀。你看，今天让我来给你做一个百香果旺仔牛奶。来，我们先倒入百香果，咚咚咚咚咚咚咚，哇！然后我们再加入旺仔牛奶，然后我们再搅拌均匀，好。这样我们的旺仔牛奶百香果就做好了啊，给你喝。谢谢，不客气。好喝吗？好喝，就算你喝。不用了，哥已经喝过了。你想要的冰丝内裤我给你做好了，冰冰凉凉的，你试穿一下吧。看一下合不合穿，不合穿我再给你改哈。冰丝内裤，没错，西瓜皮做的，夏天专属。我刚买了一个鱼缸，我准备用这个鱼缸做一个生态鱼缸。先解开，先把水加满鱼缸，最后一缸了。好了，现在可以装滤水器了。先把滤水器倒入过滤池。好了，得安装滤水器了，把滤水器装上，把电源插上就可以过滤了。你看，过滤出来的水那么清澈，现在就可以把小鱼放到新鱼缸里了。你看它们多快乐！再装上这个灯，打开开关，看一下效果。好了，打开开关吧。好，打开了，好看吧？挺好看的。有人。看了你那么久，我梦你那么久，见你一面就能把你刻在心里头。每当夜深的时候，是想你的时候，我秒秒期待着你给我的温柔。看了你那么久，我想你那么久，有人不能忘，我爱也不能欺负啊！只有我自己才明白。你一个，我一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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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一个，我一个。好了，开始吧。怎么这么少呢？不少了，赶紧吃吧，再不吃等一会就没有了。爸爸，上！我不吃了，我不吃了。妹妹，你吃不吃鸡腿啊？我不吃，你吃吧。那我吃了。你干嘛？你不是说你不吃鸡腿吗？不然浪费了。谁说我不吃鸡腿的啦？纯爱，我问你，你吃不吃鸡腿？我吃。我都给你吃了吧。你的鸡蛋也给我吃。看到了吧？看到了。上次你抓不到，是你没掌握技巧。今天再来一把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要一次。50块钱一次，来。没事。OK。我抽了。抽吧。哇，好了好了，就一把。哎，妹妹，这50是奖励给你的，合作愉快，谢谢哥哥。
次你们说我那个水盆的海缸太小了，所以今天我要做一个大的海缸。你看够不够大？先给它开水，把氧气打开。哇，好多氧气啊，太爽了 ！OK， 我们现在把鱼放下去。再放一筐，直到加满为止。给你们看一下这个海缸怎么样？这回够大了吧？又大又多鱼。成绩差不可怕，最要命的是拖拉，磨磨蹭蹭，动作慢，一副满脸不情愿。人家已经背10遍，你却刚刚读1遍。写个作业像蜗牛，看着真让人发愁。除非过目你不忘，否则永远跟不上。用变数换介意，用速度换成绩，速度高，效率快，成绩肯定不会坏。拖拉毛病改不掉，你去干啥没人要。就这样啊，以后每天读2遍。去风车海岸，我要去看大风车。孩子们，对不对啊？你看，他都说对了。出发！盼了你那么久，我梦你那么久，见你一面就能把你刻在心里头。每当夜深的时候，是想你的时候，分分秒秒期待着你给我的温柔。我把我的梦想就卖了3两3，换来了灶台上的1日3餐。熬夜吃不完，天粉吃不完。我今天摘的是特别多。同时翻动2个杯子，你要是能让3个杯子的杯口都朝上，我就给你出的钱的双倍。你要不行的话，你就得把你的钱给我。行，教授，你又想斗出去是吗？这次就是因为你，我才没成功的。可是我成功60，我要20。那行，你要是赢了，我就给你40。行，来吧。哼，你就慢慢翻吧。我爸爸太够了！我有2条罗非，对，1条罗非，2条清道夫。去哪里回来？去这小龙虾呀！你看，我就画了1只鸡，这叫这么多小龙虾。你看，这么多只，哇！我真没有成功了。回家。不能赢你了，你走，我要领我爸爸。每当夜深的时候，是想你。鸭子们到家了，下车吧。从哪里回来？带弟弟去全村半年啊。带弟弟去半年啊？对啊，你看一袋子的红包。多不？看男人会撒娇，表妹买雪糕。今天我爸爸又给我买了好多颜色的彩泥，我要回家做一个彩色的蛋糕。现在我们要做一个彩色的蛋糕，我们先拿出9种颜色，我们依次把它搓圆，然后再压平，压像这么平就可以了，然后拿出来。快乐，你幸福，祝你健康，
只剩最后一层了。然后我们再搓一些肉色，来这小水果，给它点缀一下，然后再点上蜡烛就可以了。祝你生日快乐！切蛋糕啦！